花十八万八彩礼娶得媳妇儿，新婚第一天是什么样的？都几点了还不起来做饭？我等一下要去打麻将呢。起来了。放那么多年娶个媳妇儿，不是叫你来享受的。三缺一，让你打麻将呢，快点来吧。好，好，马上就到。等你做饭都饿死了，我去打麻将了。等会做饭再叫我儿子起来吃。好。你是否闻得到我的娇艳？你给我一双。我去沙发上吃饭。
抖音